哎，下这摩托车很难骑啊，感觉不是很平稳的。哎，你别撞我、啊。那赶紧练吧，我听说今天宝箱里面呢会开出摩托车、啊。不会吧，摩托车来飞跃跳台吗？这么刺激？对啊，所以我们要赶紧训练啊，做一个合格的摩托车飞车员。这要看运气吧，指不定呢我就抽不中摩托车呢。哎呀，这么想爆炸了！大傻，你这是干嘛？骑摩托车撞油箱吗？就是因为不会骑才撞到的。哇，超人侠，你直接挑战了跳台啊！哎呀，怎么样，飞得远不远？哎呀，我好像飞了不到十米远，就从悬崖这边滚了下来。大傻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要开启我们今天的宝箱了。不过在游戏开始前呢，我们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啊，就是开出上期呢在超人侠宝物开箱评论区下方留言的幸运小观众，我们要送出我们的乐高礼物。好嘞，开箱我最喜欢的这个任务呢，就交给我了。打开评论区。开始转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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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停！哎，这么有个性的名字啊！这位名叫“鸡米太梅”的小伙伴呢，获得我们这一期的乐高礼物。运气不错啊！恭喜这位小伙伴！还是老规矩哦，只要在超力侠的宝物开箱评论区下方打上数字，下一期的这个时候呢，就是我们的开奖环节了。超力侠会随机抽取一位幸运小观众，送出我们的乐高礼物。是啊，另外观众朋友，如果喜欢这个系列游视频呢，记得要给我们点赞支持哦。好了，接下来由我先选，超力侠，我要选择右边第二个宝箱。好的，那我就选择左边的第一个，直接打开吧。看一下，如果我记得没错的话，上期的是你的车子飞得最远了，今天呢，我一定要超越你。可以啊，信心挺足的吧？那就要看你开出什么车辆了。我们的宝箱打开了，我们来看一下大傻这个宝箱。哎呦，大傻这个开出的是奔驰系列的越野车啊，它的型号是 G63。哇塞，我这车相当霸气啊！超人侠，你开出的是啥呢？我开出的是一辆特斯拉的纯电皮卡。那今天的挑战有意思了，特斯拉对战奔驰啊，在游戏当中这两款车型呢，到底谁能飞得更远啊？如果你支持大傻的奔驰呢，想让它飞得更远啊，就在他挑战的时候呢，给他点赞。如果你支持我的特斯拉呢，就在我挑战的时候呢，给我点赞。那么首先进挑战的是大傻的 G63 啊，听我口令，挑战开始。我来了，观众朋友，你们再越多呢，说不定我就能飞得越远啊！现在我的时速呢是100公里、120公里、140公里、160公里。哎呀，我看到你们的赞了！我们来看到最后面我停下的位置。哎，我最后面飞的距离呢，大概是在峡谷中间的位置，我们把它标记起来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超人侠特斯拉的表现。好的，在我们挑战开前呢，我们先把我们的后车都打开啊，感觉就跟变身一样。那接下来呢，就直接开始我们的挑战吧。特斯拉的起步呢是非常快的，现在它的时速呢已经达到100公里、150公里、200公里，直接飞跃翻跟斗。哇，超人侠，你这是车吗？重力加速度呢，感觉直接飞跃峡谷了。哇塞，最后面你是贴着峡谷的边缘掉了下来啊！对呀、啊，我也没有想到他竟然这么强啊！那我们最后面把它标记的就是在峡谷的边缘位置啊，刚刚呢是在这一个位置啊，我们把它定住。好了，接下来呢，我们直接要开启我们第二轮的宝箱了。你的运气也太好了，第一轮的车辆呢就相当于飞越峡谷了。再来一下，还是我先选，我选择右边的第二个宝箱。好的，那我就选择左边的第一个，非常的期待啊！不知道我们这一轮呢能开出什么车辆？我们首先先来看一下大傻的这个宝箱，两个宝箱都打开了。哎哟！这是保时捷的911啊，帅气啊！911被我看到了，超人侠，那你呢？我的还没有看呢，要过去看一下才知道。我有种不祥的预感啊，不会抽中了摩托车吧？哎呀，真的是的！太好了，摩托车被你抽中了，我还担心呢，我不会骑摩托车。来吧，你也别高兴得太早啊！我感觉这辆摩托车它的速度不慢啊，我准备给它取一个名字啊，叫做极速光轮。笑死我了！你还起了一个这么科幻霸气的名字啊，极速光轮！我不管你是什么轮啊，反正我一定比你快啊！我先开始了，加速冲起来！130公里，150公里，160公里，加速加速加速啊！哎呀，起飞了起飞了，超过前面的那辆奔驰！哎呀！哎呦我的妈！大傻，你这距离比前面那辆奔驰还近呢、啊！我感觉我这辆911是假的，你也别高兴得太早了，估计你那辆破摩托车呢飞得比我911还要近呢、啊。是吗？你这么肯定，可别小看摩托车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时速，现在已经达到了150公里、160公里、170公里，往前飞！哇，它也该翻了一个跟斗啊！我感觉它的速度不会慢啊，已经超越了奔驰跟911。哇，
目前为止呢，他排在了第二位啊。大傻，我就说吧，他不会落吧？你看他的实力啊。怎么会这样？现在我两辆跑车呢都排在垫底啊！我希望我第三轮开出来的呢，能超越你的特斯拉。等一下，我先选，我选择还是左边的第一个。好的，可以啊，祝你好运吧。最后一轮了，我们来看一下最后一轮里面装的到底是啥。打开了，打开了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大傻的这个宝箱里面。他开出的是兰博基尼的毒药啊！你看这浮线型多帅啊！那我们的宝箱里面呢，我的这个宝箱里面开出的是法拉利，我也不会输给他。兰博基尼对着法拉利啊，最后一轮的比赛了，超了一下，我一定要超越你啊！加速冲起来，时速110公里、150公里、160公里、170公里、180，这一下能不能超越呢？往前走点，往前走点，往前走点，再往前走，再往前走。好的，哇，不错啊。大家，我排在这个位置啊，目前为止呢应该算是第二名，厉害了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法拉利表现了、现在我把视角呢切换到我们的座舱内啊，看到没有，刚刚我们的时速表呢已经爆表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跳台这一下，哎呦，这一个跳跃还是可以的，感觉有点动力。最后面落着这一餐呢还在往前走，能不能超越兰博基尼呢？哎呦，我看了一下最后面我跟他呢是同样的距离啊。那如果这样看的话，今天呢我跟大傻的这个兰博基尼是排在第二位啊，然后第一名呢是我们的特斯拉，第二名跟第三名呢还是我们的法拉利跟兰博基尼，然后第三名呢是我们的极速光轮，第四名呢是奔驰，第五名呢是911。今天呢我的车队是大获全胜啊。